大家好，欢迎回到宋说新语啊。那大家现在看到的呀是马来西亚和新加坡的地图。我们今天就讲一讲在马来西亚、新加坡之间的一个特殊的地方，就是碧桂园森林城市这个项目。那这个项目呢，最近也成了热点，为什么呢？有很多的 YouTube 博主在争先恐后的做这个项目啊。这是我在搜在油管上搜碧桂园森林城市，按照播放次数这么一个排名啊，排第一的呢是48万多次的这么一个视频。他的博主叫橘猫队长 Alex， 这个 Alex 呢实际上是刚刚从国内逃出来到马来西亚来拍视频来了。他做这个节目之前的粉丝可能我印象中是4000多，但是这一个视频就给他涨粉了1-2千，我觉得他做的不少的是关于这个马来西亚的，其中呢集中的就讲了这个碧桂园这个鬼城是怎么回事。那么他肯定是踩这个鬼城，他的标题就当年骗了多少中国人，实地揭秘碧桂园马来西亚森林城市高尚社区4成怎么样的。这是一个踩的。那么另外一个呢是香港的一位这个财经博主叫Mema Hong Kong 这个他是有84万粉丝 MEME Hong Kong 香港这个老汉呢他就明确的说，那就是个垃圾，无论是股票还是项目都是垃圾，这样的项目怎么会吸引中国人去住呢？他直接把碧桂园呢是打入尘埃。当然还有一位博主是泰国的一位这个中文博主叫西康，他从泰国开车到马来西亚。他在泰国的时候就做过一期，他说这个项目说是这个垃圾是鬼城，我要去看看去。他真的去看了，他也去看了，去现场拍了。他说呢，不是鬼城这个马来西亚森林城市让碧桂园实现债务危机吗？网络大 V 到底有多不靠谱他就是扭过来替碧桂园说话，相当于是他说我来了，我看了，不是那么回事针锋相对。我觉得这个博主的思路很对，大家都说的有问题的时候呢，你说的没问题，这个对立一下就起来了，值得我们学习那当然说现在呢，这个项目呢，它到底是鬼城还是不是像大家说的那样，见仁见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说法。那个项目还处在那儿这个项目呢，实际上呢，确实是对碧桂园还是有相当的影响，主要是在声誉上。那碧桂园的英文名字叫什么呢？叫Country Garden 它是被国际评级机构惠誉评为 BB 加的这种垃圾级刚刚的今年8、9月份。那么它同时也被这个标准普尔和穆迪也评为垃圾级。中国最大的开发商按销售的这个额是最大的开发商碧桂园是垃圾级的评级。那他开发这个项目在哪儿呢？他就在这个马来西亚，我们看到这个地图在马来西亚南部这个柔佛州就在这小疙瘩这地方，看到吗？就这小疙瘩，这是这个项目看到了吧？我们现在是把它标出来了那这个项目呢，现在呢可以说就是口碑是比较差的，就是刚才就是网络上的一致的，就是在踩它。那实际的情况呢，它确实也是销售各方面非常疲软几乎就卖不动了，是这么个情况。那它现在具体的位置就是在马来西亚的这个伊斯干达特区那么这个城市的位置呢，很多博主去了之后呢，甚至都有航拍的，也有展示地图呢，但是展示的都不完整我给大家完整的画一下，做一个详细的介绍。其他人拍的那个视频我就不放了，因为怕有版权纠纷我们先看一下这个谷歌上的这个我们做的这个标示上边这一片的就是伊斯干达特区其中呢这个颜色也不同，颜色不同什么原因呢？这个浅黄色的这个最早的是老的这个特区，这2块灰的呢是19年又增加进去的，这一片这个就是新加坡了那现在这个屏幕变化的呢，是因为我叠加了云层，所以它一直在变化这是新加坡。这个小警察这个标志呢，就是马来西亚和新加坡的一个检查站，一个大桥而我们说的这个马来西亚森林城市就在这个位置，在柔佛海峡上那说起来这个森林城市就不得不说这个伊斯干达特区，就上边这一片的这个我们看到的这一片的这个行政区域用线画出来的。这个伊斯干达特区呢，早期呢它称为柔南经济特区，它在这个柔佛嘛。那么2016年11月份的时候呢，正式改名成
就是用他们那个已故苏丹，就是国王的名字伊斯干达来命名，就成了伊斯干达特区。大家看这个位置啊，这个伊斯干达在这个位置，新加坡在这个位置，是不是很有点深圳和香港那个感觉啊？对不对？就是大概意思就是说，哎，这个新加坡就相当于香港嘛，伊斯干达呢相当于深圳，哎，想通过比邻新加坡这么一个优势条件，做到一个经济上的大发展。实际上呢，他们很多政策呀，也确实在有点像深圳那个意思啊。但这个项目呢是比较大的，这5个旗舰地区啊，就伊斯干达这个区呢，一共是大概有2000多平方公里啊，面积很大，是发展重点。有4个旗舰地区，称为叫伊城、新山、巴西古囊别经济走廊，简称叫 SEC 嘛。那这个经济走廊中里边就有好几个港口，有4、5个港口，还有这个就是说和新加坡这么比邻的一个位置啊，规划是非常美好的，包括当时也要修高铁，修这个马来西亚从吉隆坡啊，就我们画的这根红线啊，大家看到这根红线了吗？这根红线呢，就是曾经计划的从吉隆坡一直修到新加坡的这个高铁啊，就这根红线，那么大概是应该是350公里左右吧。那么这个项目呢，现在这个高铁呢，现在已经停了啊，我们把它取消掉，可以已经停了。是这后边咱讲为什么具体的停的原因哈。那这个项目啊，主要停的原因呢，就是换领导了。当然后边疫情也很重要。大家知道马来西亚的这个纳吉布下台之后啊，他的这个老领导这个老马又上来了。老马上来之后呢，就打了很多投资项目啊，都是和中国有关的，包括这个高铁呀，包括还有一些其他的投资项目，包括这个碧桂园项目。因为这个项目啊，当时呢它是一个合资项目，它是和柔佛州的这个王子苏丹啊，和这个柔佛州的这个国王等于是合资的，大概是6-4开，碧桂园占60%，当地政府占40%，和国有合资的这么个项目。那么我们先看一下啊，看一下我们做的另外一个效果非常精彩的是什么呢？就是一个动图啊，卫星的历史动图。这个动图呢就能看到非常明确的这个时间线。我们先看一下它的这个高速的这么一个情况啊，先看一下这个项目。这是刚才我们看到这个森林城市它的建设过程啊，那么它的时间呢，在左上角被我这个标给遮上了啊。可以看到啊，最早的时候呢是一片海，逐渐的修了一条海中的大堤向周边延展。那么在16年开始呢，它就越建越大，从16年到开始呢就开始爆发，一直建到19年20年初。这个项目呢简直是知道疫情要发生之后一样，它在疫情之前疯狂建设。建设完了，疫情咣当来了，就这么巧，你说巧不巧？这个项目就这么巧。我们放慢点啊，这有点快啊，我放个低速版的，我给大家看一下。这是它填海的过程，就这么巧。所以呢，由于受这个新冠疫情冲击啊，以及呢后来边我们后面要讲的马来西亚对于这个第2家园项目啊，就是这么一个移民项目的这么一个宜居项目的这么一个冻结，所以呢，在过去18个月。在过去不是18个月，过去2年才卖出说10几套房子啊，都有点，并且裁退了大量的员工啊。那么碧桂园呢，据说在2019年啊，就是在疯狂盖房子。看我们现在在填海过程中啊，建设、填海、销售、物业有1700名员工。那么过去啊，经过几轮的这个淘汰之后呢，现在据说只剩下500名员工。但是呢，从西康拍的视频里边可以看到啊，它依然在维持这个项目的基本运转。碧桂园也在这个辟谣啊，说我们不是辞退那么多员工，我们是合理调剂啊，好吧，合理调剂啊。那这里边啊，关于这几方啊，就刚才我们说的这几个博主啊，他们都提到过一个什么呢？就是碧桂园啊，是投资啊，是上千亿美元，斥资超1000亿美元，就是人民币7、8千亿啊，来做这个项目。实际上呢，并没有啊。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地图啊，那么我们特意啊找了一个对比的项目，是什么呢？海花岛。大家知道海花岛呢是海南岛的一个特别大的这个填海项目，它的规模呢是远远大于碧桂园这个森林城市的。那我们看一下海花岛有多大面积。
海花岛呢，我们特意的呀，做了一个这个计算啊，就是谷歌的这个地球呢，它是有一个面积计算能力呢，就是我们把这个所有的轮廓线给它勾出来，比如说，我们把它勾出来，比如最左边这个岛是这个样子，我把轮廓线勾出来就能算出它的面积，任何不规整的啊，就稀奇古怪的都能算出来。那么我们最后算出来以后，面积呢是7.98平方公里，这是整个海花岛。这三个小白花一样，实际上都被我们圈起来了哈。实际上它的原来的样子呢是这样的，这是海花岛啊，7.98平方公里。那它花了多少钱呢？恒大呢现在是有数的，花了1600亿建了7.8啊，官方说的是7.8平方公里，我们自己圈出来是7.98平方公里，相当于1/4个澳门大小啊，在这个海南儋州市啊填海。那么它是一个大型的这个文旅综合体嘛，大家知道前一段还出过要拆楼这个事儿，最后没拆啊。一共呢有2839套房，这么大个项目，一共连建设带填海才花了1600亿。所以呢，碧桂园这个项目啊是远远小于，我们看一下碧桂园这个项目，它是远远小于啊说这个这个海花岛的，它的面积呢是比较小的，它多大呢？它大概是。现在已经填了的是，我们看一下啊，对，这就是海花岛的啊，这个海花岛这个森林城市的这个具体的面积啊，那么这个我们也看一下它的这个具体数据，看一下，它的面积呢是大概现在已经建成的呢是不到3平方公里。所以呢是远远小于那个数的。那么真正的投资呢，现在据采访啊，采访他们的 CEO 的时候呢，说投了200亿个零级，200亿个马币，那就是300来亿人民币，这个数还比较靠谱的。所以呢，这个300来亿的话呢，建了这么大个岛啊，这个岛呢，我们取掉这个滤镜，我们可以看一下，还是建得很漂亮的。刚才我们看过这动图啊，那现在呢，这不是当天拿今天的卫星图，那现在呢确实是绿荫覆盖啊，整个景色还是很漂亮的啊。包括呢几个人拍的视频里面看到绿化的还不错，因为森林城市嘛啊，从最早的时候呢比较重视绿化。那么它的早期销售啊，实际上16年填海，它在16年之前就卖得非常好了。16年那一年啊，这个森林城市就给碧桂园带来了30亿美元的收入，它是一个。早期来看，确实是个好项目，是个大项目。主要的原因呢，就是一个是他们的广告宣传，一个是呢和这个马来西亚第二家园计划有关。这个马来西亚第二家园计划呀，可能这个很多朋友都知道，称为 MM2H，Malaysia My Second Home 的简称啊，它其实是一个银发计划，它是鼓励这些欧美国家呀，或者是有钱的国家的这个老人退休之后，带着退休金到他这养老。这么个项目，那么这个项目呢，几经变化，那么现在的条件是越来越苛刻。早期呢，签证呢还是相当容易的啊，那么成功签证的人呢，可以在当地居住啊，出入也自由，并且这个签证还可以更新。但是后来呢，逐渐就变了，因为马来西亚呢，确实房价低啊，加上它有一些比较便利的条件，又是英联邦的这个国家，很多孩子上学啊什么的可以很方便的跳出去，所以呢，就吸引了很多人。但是后来呢，马来西亚呢，就是我们说的纳吉布下台以后，马哈蒂尔一上来，这所有的都变了。因为多数买家的国籍啊都是中国，这个森林城市啊80%以上都是中国人买的啊，其他的呢有其他国家的，但是绝大多数都是中国人。这些买家呢都没有这个马来西亚的居留权，他需要申请这第二家园这个签证。但当时卖的时候说的是呢，柔佛州啊给他们网开一面，你买房就很容易能办成第二家园。但是这个老马一上台就把这项目给 pass 了，当场就给拍下去了，停了之后怎么办呢？加上疫情，中国人又来不了，所以到现在这情况呢，就是一个比较恶心的地步。你说它是不是鬼城？没有人，有限的几个业主在这里边住啊。马来西亚当地人是不买的。我们看一下这个当地的这个啊，这个不叫当地啊，就是视频下边这个评论，他这个下边哈，
当地人评论还是很多的，很有意思。就这个橘猫的他这个下边，比如说他讲了，你看他说我就是土生土长的新山人，这个叫 Reading Sim 啊，他说基本上我们本地人不会考虑在这儿买房产，真的太偏僻了，而且价格太贵。要知道本地人啊，花50万到80万就可以在市区啊，就可以在新山买一个很不错的这个有地的房子。所以呢，我们花这么多钱在这买房子疯了呀，所以根本没有本地人买。但是呢，会带小孩来看看，还吐槽说呢，这个海滩啊弄得太假了，这怎么样？下边又有个叫 James Lee 的一个新山人，他说碧桂园呢不在意销售啊，实际上主要是说他们是为了转移资产等等等等。他说呢，主要是说填海，他说呀，你们可能不知道，他说马来西亚填海啊，填的都是沙子啊，说的这个。当时啊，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就是印尼每年在固定的年份的时候，都带来很大的烟尘，可能就是烧荒嘛。而这个烟尘呢，会飘到这个森林城市这边，所以这个问题是很多啊。当时就是说，你要一问知道这个事儿的人，一问这个销售地产销售，就问到的张口结舌。所以呢，看到很多老头老太太过来啊，都不忍心看他们买，都这么说的。就总归来说吧，当地人在这个下面，在这个视频下面评论呢，是众口一词的说这个项目不值得买。那当然了，这个本身来说呢，他当地人买房，他确实是方便。中国人在马来西亚买房有很多限制，你没有这个身份的时候买房确实比较难。而森林城市就开了这么个口子，所以有大量的中国人就过来了。于是呢，就演变成下边这个鬼城的故事了。所以呢，看到啊，包括这个西康的这个视频下面也是很多评论，比如说铁粉的，那肯定是支持的啊。你看这哥们儿行啊，说来就来了，人家实地考察啊，讲了自己的观点，但是支持的数量还是少啊。大部分当地人在下边留言呢，也是不看好这个项目哈。那我也留了个言，我说什么呢？我说中国人只骗中国人是怎么地的啊，很有意思。当然啊，这个。现在啊，碧桂园这个项目，你要说啊，就是彻底失败啊，肯定是还有一些早啊，但是早期的这个风险评估啊，肯定是有问题的。就是这个项目立项的时候，整个风险评估啊，对于这个政治环境的这个评估啊，肯定是不够的。当然说，谁能预想到会有这么大变化呢？是吧？那这种现象呢，目前来说呢，还在扩大，就是它对很多的事情的评估不足啊。那么实际上，中国的一带一路啊，很多项目也都有碧桂园犯的这个毛病啊，就是投资那些国家，要不就是贪腐严重，要不就是不稳定，就是投资的项目几乎都是带病的项目。当然了，我们说这么多呀，我不是说想唱衰这个碧桂园，也不是想给这个碧桂园洗地啊，我只是给大家看看，外资啊确实不容易，咱们中国人投资出去了，那不就是外资吗？中国的钱出来了，是吧？这个杨老板啊，杨总，碧桂园的杨总，从10年前啊，也是12年开始，他就开始投资马来西亚了，也是比较有眼光的。但是呢，碧桂园的杨总可赶不上香港和记的李总啊，和黄的李总啊，所以呢，李嘉诚是跑了，这个老杨呢，看起来是跑了，跑的也不太成功啊。那么，当然在附近啊，这个投资的外商不止碧桂园一家，还有其他的。所以说我们觉得中国的外企都混得不错，实际上真不是，那是过去，你现在再看看是吧，在国外投资是很不容易的，你光把这个钱从中国弄出来都是重重关卡，到了投资的国家，像马来西亚这个国家朝令夕改，你想想多难呢。我们再看一下啊，这个就是富力啊，他投资的这个项目，富力投资项目也很有意思，富力地产啊。那么富力地产投资项目呢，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马来西亚的这个海岸线啊。那么这个海岸线呢是这么一个黄的线，它在哪儿呢？我们先看一下啊，我们先高速放映一下，这就是从1985年开始啊，最早的马来西亚的海岸线，黄色的部分，外边这个部分，包括我头后边挡的这部分呢，我把我这个头像先关掉哈，这就是危海造田的部分，看了吧？这块的地呢都长出来了，在这个海岸线外边，这个柔佛海峡呀，其实是很狭窄的呀，它不停的在扩。那么富力地产，它这个填海的就是这个通道啊，新加坡和马来西亚通道周边这2块地，可以看到吧？这是19年已经快填完了，到20年就建好了，这是2010年左右的图。
图啊，我是让它放慢点播放哈，这是慢点播放的。那么碧桂园投的另外一个项目金海湾就在左边这个位置，这是他们投资这个项目的这么一个情况。所以这个填海啊，实际上大家看到啊，是影响很大的。看到了吗？这个柔佛海峡，就新加坡和马来西亚这个柔佛海峡，它其实非常窄，所以很多渔民啊，包括环保人士，还有马来西亚这邻国新加坡都在抱怨你这建岛好像是有点问题啊。所以呢，在14年前后啊，这些项目你可以从看我们动图上能看到，它停了一段时间。当时呢，停了之后呢，碧桂园和富力都发公告说呀，他说考虑到环境和边境问题啊，他们主动暂停了在马来西亚半岛南端的施工。那么这些住宅和商业地产项目啊，包括在这个填岛造的这些大的项目。那么当时马来西亚呢，也委托律师事务所对这个人造岛进行评估，包括会不会损害珊瑚礁啊什么的，跟海华岛的差不多，以及沉降和水污染。新加坡政府也施加压力，也担心这个开发项目呢，你太靠近我新加坡边界了，会不会影响我们啊？所以呢，这是10多年以来啊，这个柔佛海峡的变迁，黄线外边的就是填海造田的，填海围海造地的，你可以看有多少，是吧？所以呢，这个富力地产停了以后呢，实际上大家知道马来西亚也是一个很腐败的国家，所以很快呢又开始建了啊。也是在近期呢，在16年前后就开始建了这个富力公主湾，就在这个新柔长堤的两侧的人工岛就是他们建的。那么中间那座桥就是马来西亚到新加坡的这个桥，这就是这个刚才我们看到这个马来西亚的这个填海的这么一个情况啊，还是比较直观的。所以啊，当然还有一个叫雅居乐的中国开发商，他投资是最成功的。他在马来西亚可以说是遍地开花，他投资项目更多。你要说马来西亚缺土地吗？还真不缺。那么中国开发商呢，看起来呢，都是给马来西亚造出地来，然后再开发。我感觉这个投资环境也不是那么好的，是吧？当然，人家背后有自己的这个算盘，是吧？这个富力地产的项目啊，卖的呢，稍微比碧桂园好一些，并且在网上啊，一面倒的富力地产的口碑要比这个碧桂园的要强很多，我都有点阴谋论的怀疑，我是不是富力地产的这些中介啊，或者是他们在黑这个碧桂园啊？后来想想，估计也不会啊。这个碧桂园呢，出名呢，就是出名它的广告词上。最早的时候，在国内打广告啊，什么碧桂园森林城市啊，那广告牌到处都有，我也看到过啊，在北京啊，在外地都有，就是海外职业优选啊，什么新加坡旁森林城市、幼儿园、高中、国际名校。投资10年前的深圳，刚才我们讲的，像深圳和香港那么关系，并标注什么永久地产，考察团报名啊，怎么样的，乌泱乌泱的就把中国人拉过来了。到现在呢，被大家说成类似于山东的乳山一样这么个项目。所以呢，这个碧桂园这个项目呢，当初宣传的也确实是太过了，可以说是虚假宣传。很多的博主也在吐槽呢，他这个宣传里边呢是有造假成分的。但是不管怎么说呢，相比起来，它实际问题啊，这个宣传还不算啥。有很多人总结过这个碧桂园森林城市的很多坑，比如说楼高、蚊子多、楼太密啊，然后周边有红树林、蛇多呀，怎么样的，还有国际学校呢，因为受疫情嘛，这些西方的老师啊都走了，就剩本地的这个马来西亚口音的这个英文老师在教。我觉得这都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还是政治。还是政治，所以呢，这个碧桂园的项目啊，弄到现在，成了一个大家啊，这个你不能说众口铄金吧，是大家这个口中的这么一个鬼城，确实是有他自己经营啊不当的地方啊，这个也主要还是运气啊，运气也是很大部分。你想想，2020年1月份武汉爆发疫情，而他们几乎就踩着点，在19年之后把这个E7工程彻底建完了，然后咣当疫情就来了。你说这是不是最倒霉的地产项目之一啊？当然了，这个宣传里边啊，给大家看一下，还有很多这个需要吐槽的地方。比如说，我们看一下，这个森林城市的是这个位置哈，我们看一下这个位置，它对面是新加坡，没错，3公里就是新加坡。但是新加坡是什么呢？这个区域叫TAS， 叫大利。这个大利就是红色的这个区域，我特意标出来了，这是新加坡的一个码头和化工高污染区。谁在这住呢？外劳在这住。
而真正的啊，我们看到的那个狮子往外喷水的地方都在这个位置呢，远着呢，吊着脚呢。所以啊，这个地方周边在马来西亚这边呢也是码头，真的不是什么好地方。所以这个项目呢，现在被说成鬼城啊，那么冤不冤呢？啊，这个要看鬼城这个定义是吧？总归来说呢，人是很少的。那么这位老汉还有这个比较卖力的这个西康，他粉丝都开始吐槽了，你做了好几期，怎么还在跟他们洗地啊？我觉得西康，我觉得倒不至于，应该是拿了钱吧，因为像碧桂园，他通过这个也改变不了什么。我觉得可能西康也是有他的策略，哎，你们说不好，我就要说好，我以我的实际的，哎，来讲一讲，这个确实也能吸引流量啊，这不说值得我们学习嘛。当然我们啊还是要看政治啊，就这个项目之所以停，就是因为政治。后面我们再讲很具体的啊。那么这个柔佛苏丹啊，就是柔佛的国王。就马来西亚这个就是这个新山所在的柔佛州的这个苏丹说呀，他说呢，这个 MM2H 啊，就是第二家园计划增了这些条件之后啊，外国人对马来西亚兴趣啊已经几乎没有了，导致这个项目呢彻底不行了，很多人呢都要离开这个马来西亚。那么这个条件呢，我们也给大家列出来，可以看一下，这是这个第二家园的一些具体的改变。那么改变的还是比较狠。你比如说像这个资产啊，要到一个很高的水平啊，资产要到一个很高的水平。那么另外一个呢，就是工资啊也要很高啊，大家可以具体看，每个月4万马币的收入，这要在国内做假账得多少成本啊，是吧？有那样的收入的人，谁会来马来西亚呀？疯了吗？是吧？所以呢，这个第二家园计划呢，不光被外国人吐槽，也被他们的苏丹吐槽啊。那这哥们说呢，他说你这样弄下去啊，就朝令夕改的，马来西亚就没信誉了。你改吧，应该把这条件改得更好，吸引更多的人过来。你现在反而是在限制和往外推这个游客，并且这些审查呢也比较让人反感啊。已经有第二家园这个身份的，还要参与到这个新的这个条件审查里边。这你不断改变门槛，外国人就会对马来西亚呢越来越失去信心，到最后呢，马来西亚就成了一个笑话。这是他们的苏丹说的，当然说了，这个马哈蒂尔可不是这么说，不是这么想的。刚才我们讲过这个，老马现在还身体可能还不错，当然我们看一下啊，看一下这个地图就知道了。在这个第二家园项目啊停止之后啊，包括这个高铁呢，也不是也被取消了嘛？这个高铁取消之后呢，实际上对这个项目也是有很大影响的。那么马哈蒂尔啊，对这个森林城市啊，当时有很过激的言论啊，就是可以说是一巴掌拍下去了，打压。他在竞选的时候，老汉说什么呢？说这个老百姓啊，对这个中国人流入这个马来西亚是很不满的，很不安的。他说呢，森林城市应该是成为一个狒狒和猴子作为居民的真正森林城市，而不是让中国人过来。这话说的，猴子有没有不知道哈，但是鬼城这个名字确实已经加到这个森林城市来了。所以呢，刚才讲这么多呀，实际上呢，我个人倾向于认为啊，人确实是很少，这么大家可以肉眼可见的，因为有疫情，有身份的人过不来，没有身份的人更过不来。那再一个呢，就是这个鬼城啊，因为只要叫出来这个名字，想摘帽啊就难了。实际上说起来，鬼城啊，和我呢还多少有点关系的。大家知道这个鬼城最早是从哪儿出来的吗？它实际上是从鄂尔多斯出来的。很早的时候，大概10年的时候，我当时还正在内蒙工作。鄂尔多斯呢有个康巴什新区啊，那么在10年的大概10月份什么时候呢？美国的《时代周刊》就发了一篇叫 Ordos China a Modern Ghost Town， 就是鄂尔多斯一个现代的中国鬼城。那这个报道了这个鄂尔多斯鬼城啊，他说呢，作为100万人新家园的这个康巴什新区呢，没有几个人住啊，15分钟内都看不见一个人。那么这个汽车也没几辆啊。那么我们看一下，我们特意找到了这个康巴什新区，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在哪儿呢？在中国的这个内蒙古的中部啊。我当时呢，确实还做了不少的康巴什的项目。
哎，这是现在的这个康巴什新区，可以看到啊，也是高楼林立啊，这个带黑影的都是很高的楼，哎，看了吧？这个高楼很多的，并且呢，有山有水，但是黄土高坡嘛。这个康巴什新区啊，它的原来的主城区是在这儿，叫东胜区。就鄂尔多斯这个地方啊，原名叫东胜。哎，原来的政府啊，主要的区都在这儿，而这个康巴什呢，原来就是一片荒地。哎，那为了给大家更详细的演示呢，我们也做了这个康巴什的动图，大家可以完整的看一下。哎，康巴什的历史图片，你看，哎，这是2011年2月的哈。这虽然慢一点，可以看到啊，它历史在变迁。那么13年9月啊，我们稍微快一点看一下。哎，这17年的、18年的啊，19年的，哎，很快到今年了就，对，21年。好，这是1985年的康巴什位置，就是一个荒无人烟的黄土高坡啊，坡坡。这是1985年12月的，那么呢，这是2005年5月份的。2005年的时候呢，哎，还没有开发。那很快看到2009年路网规划呀都做完了，那么这个主要的开发呢已经开始了。到2009年9月可以看到啊，这个初具规模，这个康巴什。当时呢，我做了这个康巴什新区的几个政府项目，还有几个比较大的小区啊。我记得有一个住宅区，光高层用了我们大概3-4十台的设备。当时安装的人确实说，那真是个鬼城。为什么呢？当时也没有人啊。我们的员工啊，想买个方便面都得走非常远的地方才能找到个小卖店买个方便面，你就根本就看不着人啊。就康巴什就是这么个情况。那当然现在呢，康巴什的话呢，还是有不少人了。那么因为现在有做核酸嘛，我们特意看了一下。那么到今年10月份啊，就康巴什新区在10月6号做这个核酸呢，统计呢有114239人，就是常住啊、临时人口，就是整个在这康巴什新区的居住的11万多人。那11万多人啊，经过10年多时间来，虽然他当初规划是上百万人，那就跟这个碧桂园说要投资1000亿美金道理一样。那现在呢，他已经初步摆脱这个鬼城了。他是怎么摆脱的呢？是老百姓来的吗？哎，不是。这个康巴什这个项目，它初期啊，其实就是政府的深度参与啊。这个鬼城呢是华尔街就是《时代周刊》给提供的，给了这个名字以后，当地人气不忿啊，在国内很多转载这个东西，当时就有跨省了，就通过别的地方找到当地媒体，人给我销了，是吧？那么2003年，哎，他们就规划这康巴什建设，政府和开发商实际上是没钱的，就从民间集资，哎，鼓励公务员暗地集资来盖这个项目，所以这个项目实际上一多半都是给了公务员小区，还有的人集资之后呢，都没拿到房子，后来就开始上访。因为什么呢？这些人集资可不是全是自己的钱啊！大家知道康巴什，知道这个鄂尔多斯人都知道，鄂尔多斯出名的有2个地方，一个叫鬼城，一个叫地下钱庄。那地下钱庄是个虚拟的，是吧？就是地下的这个信贷嘛，高利贷。很多政府官员啊、公务员都从地下贷款支援这个项目，到最后这房子呢，有的别墅还不是他的，所以他们也上访。最后呢，政府当然给了他一部分钱，按照他的利息呢给他们了。那实际上没有什么农牧民呐，这个普通市民啊主动过来的。你想想啥都没有，谁过来啊？最后没办法怎么办呢？到了06年之后，就我们这个图上，康巴什新区啊，政府搬过来了，把鄂尔多斯政府从刚才看的这个东胜区30公里外搬到了现在的这个康巴什新区。这些人，这些政府官员啊，要通勤30公里啊，从东胜到康巴什来工作。那时候鄂尔多斯就是康巴什新区的这个上班时间啊，是上午9点啊，这个是在内地啊，在内蒙都是很少见的。你想多离谱？为什么呢？他路上通勤时间长，有的人还没有车。后来呢，政府呢就把这个所谓的这个给公务员相当于优惠一样，你买房给你补贴一样。哎，有的人集资的时候已经有房子了，有的人就弄了这个房子。所以公务员是早期康巴什新区的主要居民。把整个市政府市委全搬过来了，是这么着。哎，后来呢就陆续的来了给他们服务的这些人，是吧？就有了这么一个东西，把好几个宾馆，我还做了当地最好的一个星级酒店的这个项目啊。
我们当地那个代理商是非常有厉害的，叫姓姚啊，姚总是一个南京的女孩，从南京嫁到了鄂尔多斯，哎，做了不少项目，给我们做了不少项目。那么这个项目现在呢，就是可以看到啊，这个康巴士确实是初具规模了。那你要说，那现在还是不是鬼城了？那肯定不是了。但是现在呢，它依然是很别扭。中国很多的这个新城呢，都是这样的政府的这个行为，强行的把政府从一个地方老城搬到新城来，这个就数不过来了。比如说赤峰就是这么一个地方，像这个知道有个河南有个城市叫鹤壁小城，他愣把这个市政府搬到了大来店。现在你坐高铁，那个鹤壁市十几年前20多年前那就是一个小站啊，就一个比村稍微大一点小站。那鹤壁呢，就生生的从山沟里边搬到了这个京广线上，这样太多了。包括现在建高铁站也都是这么回事。那现在已经初具规模了，人口还没有达到预期，和它规划差得太远了。规划是100万人嘛，现在是10多万人，还全是当官的，给当官服务的。所以回过头来，我们又说碧桂园这个森林城市，你如果指望让中国的移民、中国买房的人把它填满，这种自觉的商业完全靠销售把它弄满，那是不可能的。靠什么呢？还得靠政府，靠马来西亚的政府，靠优惠政策。怎么呢？像第二家园项目也好，或者其他的一些优惠政策，你给了他总归慢慢的会有一些办法。如果没有当地政府的支持，这个项目不是鬼城的问题，是个死城的问题。那好的，关于碧桂园啊森林城市项目呢，和大家聊到这儿，您有什么想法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谢谢您的收看，咱们下次再见，拜拜。